而接着，总统蔡英文的行程在参加了国家防灾日活动之后，下午则是驱车南下，前往了玉里、富里来进行实地了解地震受灾的状况。而在玉兴桥的视察简报行程中，县长许正卫及立委傅昆萁则是针对了南区乡镇因为这一次强震毁损的桥梁、道路等等影响民众行的问题，向总统蔡英文喊话，希望中央能够尽速投入相关的建设，尽早解决因强震迫使交通不便的问题。总统蔡英文上午参加国家防灾日活动后，下午则是驱车南下，在玉兴桥的视察简报行程中，县长许正卫以及立委傅昆萁针对南区乡镇因这一次强震毁损的桥梁、道路等影响民众行的问题，希望中央能够尽速投入相关建设。院长没有时间上来不及赶过去看的玉长大桥，玉长大桥目前的情况，所有下面的梁柱全部龟裂，这个一定要重建，这已经无法抢救，好，全部都断裂了，好，这个都断裂了，这个柱子断裂啊，这个几乎是无从抢救，好，无从抢救，好，而且车龄啊，这桥龄已经有25年，好，也是这个非常重要的东西向的横跨的大桥，好，那这个部分也要请总统做个裁示。是不是给吴泽成工程会主委来做灾修抢建？这个是目前玉里、富里、卓溪最主要的观光景点，就是六十担山刺客山。尤其金针花季的时候，这里号称是这个确实是台湾的小瑞士啊，因为白天这里都是有云雾，在清晨的时候，所以呢游客非常多，然后下不来。好，那这个路呢？未来这样的问题永远无止境的重复的发生。好，我想这整份资料就呈给总统。这个万宁桥，好，它虽然这一板桥只有6.8米而已，但是第一个它下面是铁轨，好，所以它已经影响到整个桥面旁边支撑的主结构了，所以这个部分很严重。好，因为我们现在花东线好像刚才铁路局评估要6个月才会通，所以这一条要重，我建议是要重建而不是修建。在听完县长许正卫及立委傅昆萁的简报后，总统蔡英文也指示随行的交通部长王国材将问题带回研究，找出根本解决之道。后续除了我们让这个道路能够做一定程度的通畅以外，刚才委员跟县长也都提出来他有更根本性的问题的存在，是不是我们来请交通部把这个问题带回去，那我刚才看的照片，我觉得我们还是要比较根本性的来处理这个问题，而不是把原来的道路复原而已。而蔡英文上午参加国家防灾日活动后，特别前往慈济精舍与证严法师会晤，外界解读是为了化解与慈济人之间的紧张氛围。而当记者问函此事看法，总统蔡英文挥手笑而不答。总统，刚刚有跟证严聊了什么吗？记者刘明胜玉里综合报道。